他这么着身体会不会吃不消啊？劝。让他好好发泄一下吧。简单，你怎么还没醒啊？头疼。头疼，我看看。体温不高，应该不是发烧。你呀，就是最近运动过度，身体太疲惫了。起来吃饭吧。没胃口。我打电话告诉韩延胜。哎，你别告诉他。你就别管了，我就不信他不理你。什么事儿？简单生病了，也不好好吃饭，你要和他说说话吗？他怎么样不需要告诉我，我还有事，先挂了。喂，韩延胜。喂，你好，我要点餐。简单，那个猴子昨天跟我说游泳社的事情太多了，他忙不过来，我先去帮他一下啊。你在家好好休息啊。哎，喂，您抽中了南山餐厅的霸王皮蛋瘦肉粥1份，已由外卖员送出，请查收。我没有参与抽奖。只要曾经来过我们餐厅消费，就会自动参与抽奖的，谢谢。又是他圈圈的他点下，一组情绪是难解的是把你用身上表达。我种下的花，他也曾吻过的夕阳。热烈的3个他，就像在天上的花，有你就伟大。爱情究竟有多少种分法？或许没有解答。这一朵情人的花，有它，爱你曾吻过的夕阳。放亮热烈的3个大，就像最终的花。因为天那个大，有我想对的。
喂，猴子，你跑哪儿去了？办公室都没看到你人。有几份文件需要社长的印章，我在寝室找呢。临走之前，老韩说他就在抽屉里，可我翻了个底朝天也没看见啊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他说的抽屉是办公室的抽屉？有这个可能啊？那你帮我找找看有没有？找到了。太棒了！你等我，我现在就过去。简单，你快来游泳社的办公室一趟，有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说。好，我马上过去。简单，简单，你看这个。原来是这样，我太粗心了，我都没有发现他的状态不对。干嘛去？还能干嘛？找韩延生去了呗。姐姐，姐姐，你是在找这个吗？谢谢你，不客气，姐姐。以后不管再难过，都不要乱丢东西。再见，姐姐。珊，借你家厨房用。同学们，明天就是正式的考试了，大家今天回去啊，早点休息，养足精力，迎接明天最后的考验。您不是本校的学生，不能进。今天我男朋友过生日，我想给他个惊喜。进入园区必须由集训学生认领，打电话给你男朋友。那可是他来认领就不是惊喜了呀。帅哥，麻烦你通融一下。学校有学校的规定，任何人都不能破例。
突然接近，好相似。哎，同学，你哪过来了？你别跑，站住！不是，不要进来了。该从哪里窗子上有个求和符号。去触碰当时某个样子，某段歌词，还没怀念，眼眶已经潮湿。红如歌诗，那些年少的小事，平凡却有意思，在时光缝隙中悄悄飞驰。那些心碎的往事，模糊的名字，还好我们曾拥有。同学，你不再检查一下？不用检查。你的心理评估报告我都看过了，你是不是害怕拖累我？你都知道了。不过我们还有很多办法没有试，怎么就知道一定治不好呢？就算是治不好，我也不会放弃的。我和悠悠，以后我可以保护你。你发我的录音，我都听过了。以前的事，以前的事都过去了，以后不许再瞒着我。好，这是我送给你的生日礼物，我特意借了纸山家的厨房做了的。还是让我搞砸了。没关系，我很喜欢。不过，我还有第二项礼物。寄宿青春深切的翅膀，你用真诚表达。最坚强的是一颗春夏的花，爱也曾吻过的枝桠，把你热烈的那个他，就是他。在这一场恋爱，把你美美的那个他，有点想回答。来来来来来来来
举杯，来庆祝老韩竞赛结束。不用想，这次肯定就是第一了。干杯！简单，这次啊，幸亏你跟老韩你们俩和好了，否则啊，今年夏天我们寝室就不用开空调了。那老韩就是个人形的制冷空调，哎呦，我们得活活被冻死。说起来，到底是谁故意把剪辑过的录音笔放在大圣的桌上，害他们故意吵架？真的是太可恶了。我问过其他社员，没人注意是谁放的。那就没有点其他的线索了吗？好了好了，不说这个了啊，不开心的我们不说了，吃饭，吃饭。来，谢谢。哎，来，干杯。我能看看你手机吗？行啊，给。沾了点东西。沾什么啦？颜料。好了，这次多谢大家帮我跟韩先生解除误会，这顿我请客。我买单。哎呦，打肿了！狮子，我去个洗手间，你先吃。哦。去青岛，那我都去。西藏，你去你的，我也要去。西藏嘛，西藏。你说什么？我今天不想去。郭文彤，录音笔是你拿走的吧？你在说什么呀？你怀疑我？的确，我之前做过很多破坏你和大圣之间的事情，但我早就放弃大圣了，我没有理由这么做。不是怀疑，是确认。你这段时间，你的确伪装得很好，直到我发现你手机上的颜料。那我就先走了，简单。拜拜。师姐，拜拜。这又能说明什么？和我攀岩时攀岩壁上的颜料一模一样。你不承认也没关系。你的表情我已经知道答案了，但我还是想告诉你，不要再做这些了，因为不论你做什么，我和韩延胜都不会再分开了。对，是我做的。我做的又怎么样？明明就是我认识大圣在先，明明是我和大圣一同长大的，要不是因为你的出现，就算没有简单，我也不可能喜欢你。我从来都只把你当朋友，没有任何其他的感情。大圣。
世子，你也要离开我了，对吧？是不是在你眼里，我也不如简单？你三番两次的伤害别人，已经不再是我认识的那个。我只是害怕大圣被别人抢走，我有错吗？但是你用错了方法。你可以不喜欢我，但是你不能利用我，假装靠近我，让大家以为你已经不喜欢老韩了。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我现在身边只有你了，别走了。你做了这么多错事，你得到什么了？